祝你来台湾读册的日本朋友，骑车来到台语老厝，带伊去冰甲放空食山仔冰，买古坑砍头厝阿嬷的肉丸，来1100海拔的后洞啊看夜景。 食肉丸，落雨时，车停伫 Kiss 上湖国中小，行路起来较安全。东港佮看有远远的平湖，当向光写出伊的名，何老师调出一杯台日友好。 来依卡社会表，鸟呢无雨，鸟呢无雨，扇脆皮。欢迎来台湾，欢迎来台语老师。